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白子。我是白七贝尔，贝尔，安娜。哎呦，这是你讲安娜，对啊，终于对了吧？哈哈，没有什么对不对啊？你要怎么回答都可以，嗯，这样可以哈。可以啊。对啊，你不是要接着讲那个我们发生的事情吗？对，上次我们就是讲到说，我们录到一半遇到一些奇怪的状况嘛，对不对？在那个奇怪的状况，我们原本就是觉得说，可能是相机的问题，也有可能是超自然现象。但我们是比较偏向于说，或许是超自然现象。那时候因为贝尔妈妈手术，我们去医院陪病了一晚。那他妈妈出院之后，我们回到老家，事情就开始了。我们当初好像在看电视，对不对？我们在1楼的客厅看电视啊。哦，对，在1楼看。那个时候应该是10点11点了吧？我记得是晚上9点多，快10点吧。是9点多。那个时候我们在看电视啊，我们电视看着看着哦，因为我就觉得有一个奇怪的声音夹杂在电视里面。一开始我也不觉得什么，但是因为声音奇怪，跟电视上都对不上，我就开始跟他讲。他也跟我讲说，因为他耳朵比较不好，所以他说他没听到。那后来因为声音一直在，不然我们来找一下到底是什么声音好了。他们家是属于就是说乡下那种独栋的3楼透天厝。对对对。那很多那种乡下3楼透天厝，它的那个厕所是盖在那个楼梯下方。那所以说他们的楼梯会有一半的空间呢是属于倾斜的。他们就利用那个地方做杂物，跟那些小孩子玩具的地方就放在那边。那个时候我在找声音的时候，我走着走着找到那个声音源是从那个厕所。那我进到厕所的时候，声音就越来越大。那我打开一个箱子，就发现那个箱子里面就有一个音乐盒，它发光，声音就是这个音乐，就从它发出来的。那我当下其实第一时间我是觉得很奇怪，没有人动它，它为什么自己开启了？那个时候贝尔就把音乐盒给拿走了。当下我把音乐盒拿过来之后，因为我感觉这很不正常，所以我的下意识告诉我要把它关掉，但是却关不掉。我后来是直接整个把电池拆掉，音乐盒才没有发出声音。后来的状况呢，就比较恐怖了，白子的灵异体质就开始有感应了。对，说到这也是非常恐怖哦。他家的那个厕所门外要到客厅还有一扇门。那个时候我们回到客厅之后，我在说看看还有什么异状，还有什么状况之类的。那我重新就是要回去的时候要打开那一扇门。这个时候那扇门一打开，我就发现有一团气，感觉就是一团会动的气，我不知道怎么形容了，但是就是一股气在那边。它的高度大概是只有我的半身，我觉得他是小孩子，而且他的气场啊，我觉得有点强，蛮强，我感受到很强，因为我以前没有遇过这样子这么强，所以我觉得他可能是在生气。对，因为我们应该是打断了他玩玩具的兴致，然后后来我们赶快回到客厅的时候，我们2个人都全身都发了。我还记得那个时候好像好险我有带那个护身符，对不对？哦，对，那个是我们在那个宜兰礁溪关圣帝君的护身符。所以我们那个晚上等于是靠着那个护身符度过那个晚上。我本来是嚇到哈，我那个时候其实一直知道他还在。那时候我是吓到说，我跟他讲说，我们今晚啊，我看就别上楼了，就直接睡1楼的沙发了，我不敢再经过那个门。对，可是后来我觉得我没有办法，所以我就鼓起勇气呢，因为我的房间在3楼，所以我就跟他说我没有办法睡在这边，我还是要到房间去，所以我就直接跟他说，那我现在要直接一口气冲往那个3楼的房间。然后因为他自己一个人，他也不可能待在那个1楼嘛，所以他也是，我当然不可能，我一个人不是觉得更恐怖吗？他也是冒着那个头皮发冷，然后我们2个，反正她就是公主，她没有床，她没有办法睡觉，她不可能睡在沙发。不是啊，没有棉被啊，你要整晚要怎样？2个人要怎样抱在一起哦？
我觉得那个状况，我宁可不用棉被了吧？是吗？后来他坚持要上楼，我也只好跟他上楼。在上楼的过程中呢，我门一打开，那股气还在，可是依然是愤怒的。我要阻止他，拉不住哦。他为了要有床他直接穿过了，你知道吗？我不得已我也只能硬着头皮穿过。穿过的时候，那个感觉，那个气团这样经过我的身体那一刹那，我觉得好恐怖，真的那个感觉真的有够恐怖的。其实我有点后悔。那我是到房间之后，我整个人是变得比较安心多了啦。然后反正我们就也直接到隔天早上。其实不是那个时候你不知道那个时候我们把那个关圣帝君的护身符就放在房间里面。然后那个时候我就一直觉得奇怪因为他们那个门啊，是铝制的，乡下那种铝制的那种门，它的上半部呢是那种雾状的玻璃。我感觉得到门外跟门内是不一样，门内呢是很干净的，就一直觉得门外有什么在看着我们，就站在门外，他没进来，但也是因为这样子我才能睡着，那隔天天亮了要下楼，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说，整个都连门外都没有什么感觉，那我就很放心的要下楼，台阶一阶一的往下走的时候，那我心里就想，不会白天的时候他还在吧？那我经过那个门的时候会不会被他整？那个时候我已经快到1楼了，想完这个念头，经过那个门的时候，然后我就因为我手还拿着那个充电线勾到门把，那导致我手上的咖啡洒了我半身。我之前就是有遇过说，只要我们在想什么的时候，就是不要这样的时候，那突然就会这样。你听懂我意思吗？听得懂了。我希望不要有什么状况就会有什么状况。这个真的是因为这种事情真的是没有办法证实。我们也不有办法证实说，是不是就是那个气团，然后再恶作剧？对。但后来我们回台北之后，对，回台北之后又发生了什么事？接下来他在睡觉，就我一个人遇到了。我在上厕所的时候呢，有一股气，低低的。是冷空气，非常的低，然后吹过来呢，我就只有脚踝感受到冰冷，其他部位都没有。风吹进来也不会是这样子，怎么会只有我的脚踝，而且是冰冷的，吓到我都。那个时候是算天气还算有点热，对不对？对，那个时候天气还蛮热的，还不是冬天嘛，对，而且主要的是门窗都只有剩开一点点而已，所以应该是不可能会有这样子的冷空气来吹进来。对。然后后来呢，我在那个书房作业那个时候是那个晚上的第一次上厕所。第二次上厕所的时候，我就上着就有点发毛，但是什么事都没有发生。第三次我再去上厕所的时候，我就想说我上完这趟厕所，我就要去进去休息睡觉了。现在没有什么状况，上了一半都没有状况啊。好，那这样应该是没事了吧？对不对？上完就要进去睡觉了。我会觉得好棒这是最后一次的厕所，才刚想完，我被拍背了。所以就像我刚才讲的，你想不要来什么，就会来什么，就有点奇怪，真的，我就是状况连连所以我就觉得，我才会联想到我这一连串的会不会比较偏向于是超自然现象。之后还有发生，我上厕所的时候，上大号然后门自己打开，然后结果没有人了。我原本以为是他恶作剧，他想要，我才没那么无聊嘞。对啊，我后来想想不对他也没那么无聊但确实就没有人，这是很怪，对不对？对。那之后呢，我想说每次上厕所，我就觉得说是不是门没关好，我就都把它确定都是关好状态好，几次上厕所都没事，对不对？终于放心的时候呢，然后就上厕所上一半，扣3声。然后我真的又以为是在恶作剧，后来我上完厕所出来，他是熟睡的。隔天问他，他也说他没有开门，他也没有敲门很奇怪，对不对？很奇怪所以后来你发生了这一连串的事情之后，你就怎么了？重感冒，都不会好我还去问医生，我这样说是很严重吗？医生就想一下说，
就什么症状都有啊。你重感冒应该有1-2个月哦，那么久。有，而且一开头的一些状况，怎么样都不会减轻哦。药怎么吃都不会变轻哦。就很奇怪啊。都不知道为什么啊。其实我到现在讲话鼻音还这么重，其实还没好，真的。对，但是有减轻很多了啦。对，其实我也不晓得啦。那如果自己胡思乱想的话，就是会不会是卡到了关系，然后生病了。所以我觉得讲太久了，真的，我真的体质是真的没办法，还是会有点发冷。那我们今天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喽。那今天就先到这样，大家下次见喽。下次见喽，拜拜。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